已经到海边了。红笔石头鞋，算了，不给他带走了。这个地方有点太晚来了，他可能有点想出来了。跑出来一条！哇，这条是那个金骨鱼啊！像那种金骨鱼，它上面是有刺的，所以千万不要用手碰。因为它自己给跳出来了。哦，对，这真的有哎！让我找一下。然后找一下了。你们没看到它自己跳出来了？这边也有。它这个刺全部立起来，我都不敢用手抓。哦，哦，有一只，也是金骨鱼，这条个头比刚才那条个头大一点。哦，他在跟我闹着玩。刚刚是不是又看到一条？不能带走。你看，你看，哇！哇！好大一条！哇！我要死掉了！因为这条死掉，这条太大了！哇！哇！哇！这个是鲈鱼呀！鲈鱼！被浪打上来了，已经死了呀！哇，这条起码有7、8斤重！哇！太大只了！你看，浪越打越上来！哇！我在这里远远的看见有一个白白的上面，然后我走近一看，一条这么大的鲈鱼，哇，这可能有10斤重的鲈鱼啊！但是你看它了，都泛白了，都白了，应该是已经死蛮久的了，但是也还好，没有说非常非常痛，就有点痛。如果我们渔民去海上打捞上来的话，这一条抓到这么大一条，我们就是发财了，你们知道吗？但是这条是死的，可以碰见这么大一条，已经是很厉害了。去吧，就放在这边打窝了。那今天收获是金骨鱼，个头也是还可以。那今天视频分享到这里结束了，拜拜。